好人难做，你怎么做？有一天，一个僧人在河边闭眼打坐，听到河里有挣扎的声音。僧人睁开眼睛一看，是一只蝎子正在水里挣扎。僧人伸手把它捞上来，没想到被蝎子的毒刺蛰了一下。僧人把蝎子放到岸上，继续打坐。过了一会儿，又听到挣扎的声音，睁开眼睛一看，蝎子又掉到水里了。僧人又把它救上来，僧人又被蛰了一下，然后继续打坐。过了一会儿，同样的事情又来了一次。旁边的渔夫对僧人说，你真蠢，难道不知道蝎子会蛰人吗？僧人说，当然知道，我被它蛰三次。不久后，蝎子又掉到水里，僧人举起肿起来的手，毫不犹豫准备再伸出去。这时，渔夫把一个干枯的树枝递到他手上，僧人用这根树枝捞起蝎子放到岸边。渔夫对僧人笑了笑，然后跟僧人说，慈悲是对的，但慈悲蝎子也要慈悲自己。我们常听到一句话，这年头好人难做，好人行善是他的本性，但行善的对象却不一定也是善的，行善的结果也不一定是善果。保护好自己，才会有能力善待别人。渔夫说了，僧人也觉得蛮有道理的。渔夫接着问，你一直被蝎子蛰，为什么还要一直救他呢？僧人回答，蛰人是蝎子的本性，只要是蝎子都会蛰人。慈悲是我的本性，我的本性不会因为外界事物而改变，不因别人的恶而影响了自己的善，不因对方的言行而影响了我们的心情。智者自己主宰自己的一切喜怒哀乐，愚者由旁人的言行来主宰自己的喜怒哀乐。渔夫与僧人都教了我们重要的道理，不要因别人的恶而放弃自己善的一面，为善也要有方法，才有能力善待更多的人。